下来继续来看今仔日520总统蔡英文执政满5周年，第二任的任期还阁有3年。媒体甲在野党归纳出，蔡总统续落来3年要面对的6大挑战：第一是疫情，第二电力，第三欠水，第四公投，第5外交。 第6是县市长的选举，国民党团早起就来炮轰着蔡政府欠水、欠电、欠疫苗，而且是乌道治国、食安来破功。民进党是来回呛着国民党，卖唱衰台湾。台湾人怎么会选出这么无能、无耻、没有责任的蔡政府？这就是为今天的520下了最好的注脚。 总统蔡英文520执政周年，国民党团开记者会，用一字惨字批评蔡政府的施政。莱猪我们不要，蔡英文去做好人，换到了什么东西呢？我们台湾现在就是5缺：缺水、缺电、缺工、缺疫苗、缺可胜任的好的指挥官。 为来去多巴胺的猪肉疫苗卖到欠水欠电，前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嘛伫面前批评讲，蔡总统马上就讲要点亮台湾，接着却是一片的黑暗。话讲好台湾更较好，阮袂提示有想要拼党主席的意思。当前台湾本土疫情愈来愈严重，又有欠水欠电的问题，加上本来就未少议题爱解决，像讲公投、两岸议题等等，明年又要面临9合1的选举，因为是对执政党的期中考试。 反映伫媒体民调，民众对着蔡总统连任1年来表现有41%的民众表示满意，44%无满意。蔡总统如果希望他不要提前跛脚的话，那就应该把这些重大的问题一一的诚实面对。这些喊缺水的国民党立委，你家都还有水。 工业区的工业用水还是正常供应，而疫苗不是一次要拿一大堆，因为那个要保存有期限，反而是分批次分量来符合台湾的需求，用这样子来做政党攻击，那作为520，事实上都并不健康哦。蔡总统执政5周年，内外拢有未少问题，但是执政党去化解，要安怎化解，考验着蔡政府的智慧。